上海近几天的温度持续攀高，就算是晚上依然酷暑难消，不过这丝毫无法阻挡歌迷对于音乐的执着热情。八月十日晚，极乐 Extreme Live 演唱会如约在上海梅赛德斯奔驰文化中心内火热唱响，为现场逾万名观众呈现了一场今夏最星光璀璨的时尚音乐盛宴。 Elva 萧亚轩率先登场，又唱又跳带来了当晚的开场曲《潇洒小姐》，瞬间就将全场的气氛推向了最高潮。我说的所有阻碍只让你在眼前，幸福只要面对，但两个需要训练，做人要潇洒一点，我找到失去伤害了。我喜欢你，随后 Honey Honey Honey、 表白、最熟悉的陌生人等经典曲目也在现场一一唱响。面对华丽的四面台， Elva 也特别的照顾到了各个方位，与歌迷近距离的互动。R&B 音乐教父陶喆在歌迷的欢呼声中徐徐登台，找自己、一念之间等大家耳熟能详的歌曲更是在全场掀起了大合唱。不少观众还特别注意到陶喆找自己的歌词中，撒哈拉沙漠 66.6 度的高温让他们对于自己身处的桑拿天很有共鸣。昨天晚上做了个梦，我走进撒哈拉沙漠，空一人站在太阳下，66.6 度，快要把我冻地掩住，忽然一场大雨就降下来，汗水被那雨水冲走，结束40天的折磨，换我一张变成了绿洲。在故乡有一棵大树，大树上有一个苹果，有这一口我就吃、是